大家注意看，把新鲜的猪皮放在锅里边，咱们给它烫一烫。出锅的瞬间就是猪皮最好吃的新吃法。很多人在家里边做猪皮冻啊，特别浑浊不清澈，一点都不 Q 弹。今天呢，我就把详细的方法分享给你们，简单操作，一学就会。猪皮不用烫的时间特别长啊，大概烫个2分钟左右。咱们给它捞出来，我们再次下入锅中，给它再去煮5分钟啊。这个时候啊，咱们放入大半勺这个花椒酒，起到一个去腥增香的效果。咱们把猪皮煮到像这样哈，轻轻一扎就能扎透就可以了。再给它切成均匀的细丝，全部切好之后啊，这个猪皮咱们不能直接下锅去熬，那样做出来既发浑又不清凉。今天妹妹给你分享个小妙招啊，先来上半勺的盐，盐呢有非常强的一个渗透性，再来上少许的小苏打，撒在上面，因为它是这个小苏打它是碱性的嘛，它能溶解上猪皮里边这些个油脂，然后给它抓拌均匀，让它全部渗透到肉皮里边，这样做出来的皮冻啊又清又亮，一点都不腻，而且一点异味都没有啊。搓好之后啊，咱们一定不要用凉水去洗啊，一定要用温水去洗。咱们给它多洗几遍，来看一下，我现在已经洗了5、6遍了啊，这个猪皮现在已经很干净了，而且水也特别清了。咱们给它捞出来，控下水分，再把猪皮放进大碗里，给它们平铺开。再用同样的碗，我们加入2碗清水啊，这个比例是1比2，1碗猪皮2碗清水。这个时候咱们给它放入葱姜还有八角啊，不喜欢吃哪一味调料的都可以不放，放入里边，其他什么调料咱们都不用放了。盖上盖子，然后用大火给它烧开之后转成小火，我们上锅给它蒸2个小时。好，时间已经到了，咱们周开锅盖看一下啊。哇塞，这热气腾腾的猪皮啊，拿筷子像这样一夹，轻松就能夹碎，说明猪皮已经熬好了，咱们可以给它拿出来了。接着咱们把葱给它挑出来，再把八角也给它挑出来啊。这个时候咱们来入一点点的盐，给它入个底口啊。那有些哥哥姐姐呢就问了，为什么不在蒸之前放啊？如果你在蒸之前你调味的话，这个汤就会变得浑浊。然后把里边的调料给它搅拌均匀啊，这样做出来的皮豆啊，味道才特别鲜美。给它搅拌均匀之后啊，要让它等待它晾凉，凉了之后咱们放入冰箱里边，给它冷藏1个晚上，第2天做出来的皮豆那才叫好吃。好，已经静置1个晚上了，咱们给它拿出来看看怎么样。我准备了一个这个小铲子，咱们沿着边给它起下来，这样一会儿方便脱模啊。哇塞，已经感觉到它 Q 弹了。3、2、1，走你！哇塞，哥姐姐们看看，非常的筋道，非常的 Q 弹啊！以后想吃猪皮冻了，就像我这么做，保证让你零失败。咱们先给它改一下刀啊，